诸天降临，执剑为王。由熊兵连官方出品的《天使女王宴》冰人手办现已正式开启预售通道，即日起前往超神影业官方商城即可进行预定。有关更多《天使宴》冰人手办的资讯，接下来请关注官方各大平台发布的消息哦。这里就是昆塞。燕女王，天然战斗群部署完毕。蔷薇，不要担心，我们在后台给你做支撑。哟，这不是之前在地球上插穿的那个小女孩吗？叫蔷薇是吧？时空蔷薇，没区别。准备怎么打？区别？先记住我的名字。之前那个蔷薇，华夏军人，为保卫地球而战。今天的时空蔷薇，乃是神。为什么而战？抽你个大西瓜！哎，人呢？不知道。我已经跟上了双宁的速度，啊不，双宁能跟上蔷薇的速度。借助蔷薇检测双宁弱点，不给他任何机会。打中！蔷薇成功切掉双宁一只手臂。精灵出现，小心背后。精灵在若宁的手里，简直变化无穷。蔷薇好像有点失力，应该不至于。你这是会死呢，还是不会？刚刚那一发，蔷薇计算失误了。启动愈合，蔷薇。靠，这是第四代，瞬间愈合，这么复杂的算法，老兵教了你不少啊。这是第四代神体的标配，跟我的神圣之躯比起来，在抽动算法上有绝对优势。我要开大了。时空封印算法接入。笑不笑？我觉得你真的不怎么样。要不要我再给你看点更高级？哼，好啊。我明白了，用第四代身体来运算虫洞，几乎等于给自己装了个时空扭曲护盾。遇到能懂的对手还是蛮开心的。哼，弄来弄去也就是空间能力嘛。用黑洞引擎帮我改变一下空间介质，让它算法失灵。好，没问题，等着。让你算，蔷薇，空间戒指被改变了，虫洞算法难度加大，请注意。蔷薇，这是同一个星域的多空间映射，它没有受空间戒指改变的影响。
身都由虫洞分解再重组了，果然是梁冰的时空极印，准备受死。打开龙晶表面通门。冰出现了，准备行动。梁冰出现了，如果华爷出手，我们就出手。重新定义空间。这一天很久了，看看周围，算明白的世界可不一样了。冲动算法也跟不上了，恶魔一号一起算。算了，华爷开始行动了，该我出手了。阿追，通知天刃战斗群，随时准备作战。继续通知这场案，加加赛若提前申请同意。华爷王，大气层外有埋伏。女王，天使燕在大气层外发动天刃审判。看到天使燕了，他准备启动天刃审判。我们先离开。女王不好。我们的虫洞预算也受限了，怎么才到这儿？空间算法被改变了。华爷，快救我！前去锁若宁，若若宁已被登记。蔷薇，你的了，好好检算。若宁已被消灭，天渣集团已经无法再破解任何天刃系列的战斗引擎，发动奇袭，摧毁他们。蔷薇在，你也下狠手啊？蔷薇愿意为你而战，那下狠手又有什么关系？这事儿我跟你没完。玩过吗？若宁是膨胀过头了，以为拿了星命自己就所向无敌。你呢？我很低调啊，但是贺西太厉害。他把星命交给若宁，就是为了引你出来，因为你说过，你想要凯莎的武器库。对，我想要凯莎的武器库，然后送给时空蔷薇。好意我心领了，但天使不同意，我也不会要。哼，那么，天使女王宴，你同意吗？我不同意。遭遇天使大军的埋伏，我军损失惨重，准备撤退。天宫号准备撤离昆藏。后续舰队掩护天宫号撤退。王，若宁是不是死了？那肯定是死了，我这儿都监测不到了。啊，很可惜。不可惜，膨胀过头了的娘们儿。哼，我们不是还会有凉冰吗？啊，什么？燕埋伏了，我们先撤。梁冰这回应该是逃不了了。
是要王与王之间再来一场啊。报告女王，华爷撤退时留下了一个黑洞。华爷释放了一个人工黑洞。华爷攻打梅洛天庭之时，就是因为会制造黑洞。他就是个疯子。这是个微型人工黑洞，如果不关闭它，要不了多久整个昆萨也会被吸进去。蔷薇，蔷薇，虫洞算法有些失控，华叶改变了空间虫洞的结构。不，天使利用虚空能量冲了出去。绝杀黑洞属性半强上10厘米，人工黑洞天阶相中。女王，这个黑洞威力还在加大，数据传输给你。这个级别的黑洞，如果我引擎全开，发出的威力可以和它一起产生湮灭效果。只是，可能我也就消失了。女王，你想干嘛？蔷薇快坚持不住了。这个黑洞质量一旦达到临界点，昆萨星会被瞬间吞噬，我们得赶快逃离这个星域。可昆萨就……这个黑洞产生的能量太强。女王，现在用虫洞的办法已经不能救蔷薇了。明白。你们的女王究竟是怎样的神？两位兵如果引擎全开，那么会造成惊人的能量，然后再用更高算法达到湮灭状态。那梁兵自己不就没了吗？蔷薇，就不能说一句让我开心点的话吗？我不能原谅你杀害我的父亲，我也不能原谅你侵入我的国土，但是我现在离不开你。梁兵，这世界上最温暖的地方就是白色的翅膀。
满意了，终于被你们正义的天使给消灭了哈！不，与我是华夜消灭的，和你没关系。对不起。每次分别，他从不回头看我。在他眼里，我是强权者，所有这一切可能都只是屈服于我的淫威。但他不知道，我不只是可以被他统一的。有一个远古的神，一直在指引我们。当我感受到他的时候，我才知道，世界如此美丽，我却在破坏它。直到不敢面对你，今天我要许下唯一的诺言。我愿意成为他的守护天使，爱他所爱，思他所思，为他承担伤痛，度过苦难。无论贫寒或富贵，无论卑贱或高贵，无论身处乱世还是神所不顾，我愿为他拔剑而战，为他收起翅膀，不离不弃，直至永远。
倾听我的声音，就算会失去一颗心，把眼泪还给了命运，不会忘记你的名和最后一句叮咛，刻在天地看悲幕落西，把思念收起，等待你苏醒。就算我